鸟宝贝，开饭喽，咱们吃虫子好不好？不吃就不吃啊！不喜欢吃虫子，那咱们吃水果好不好？吃个大草莓。我不吃就不吃。吃一个葡萄吧，吃一个葡萄行不行？葡萄可甜了。不吃就不吃。葡萄也不吃，那这还有一个糖果，吃个糖行不行？糖比葡萄还甜，行不行？不吃就不吃。哎，你这不吃那不吃的，那你都想吃什么呀？这是啥意思啊？嘶哈的呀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等着啊，是想吃这